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家新闻超知。嘉东乡黑平东亚女保留青岛古迹的乡镇，小屋老屋铺一楼，用屋主同一条，大家如地界历史建筑，如许多政府的维护。唔过，如提老起老的地洞位所，有一栋百年建筑，从阿顶屋，今年头奈唔好的，不当拉白鬼太偏。地方方乡亲讲讲，一栋两层楼，做得黑人，也做得做生意，出。上高墙下嘅上楼推步建筑，如果唔建起的，唔过因为人家总部嘅山墙抵押本银行，冇办法出价来涨。地方乡亲都发起联署抢救嘅行动，希望提车球以前，总都有拉买贵山墙囤账户嘅钱，来为家东保留下亲友推步新嘅传统上楼建筑。在嘉东路街巷的中亚灯火，在嘉东路中条地都改罕见的两层楼式粗壮合一的建筑形式，是台湾早期的上楼。清朝时期东建路附近，却嘉东清老爷做生意高官的所在。哦，以前也东建路清老爷咯，阿不同你破港仔买一条，俺什么点万台破呢？以前真多啊。以前。天龙爷来路，嘿呀，一个广东建路，更加千人烧。中亚灯火是嘉东保存最完整、历史最久、最有代表性的廉价上流代表。到亚下还是看得到伊的传统建筑工法。像这个就是属于金包银的建筑，又叫斗子器啊，那里面是中空的，啊，里面就填充那个泥土嘛。好，啊，那这个就填充一些石灰啊，还有细石子。那么这个在早期的，就是早期的传统的建筑里面，是一个非常贱的一个工法了。一楼做生意，二楼用来吃，粗壮合一的建筑形式，看得出客家庄居民对空间使用权限的态度。二楼的左边呢是一个卧房，啊，那个木头的床还在。那这一个部分呢，就比较偏重于库房。之类的，所以它是结合商业还有住家的功能，这种房子。历史的中亚灯火，更加不但抢女仆没人整理，外上屋灯也因为本意都热头晒，损坏的情形变严重。就睇今年年初，旧的凤眼屋灯砍唔赢，立起来柜台板。各所地方人士发起抢救中亚灯火的行动，希望做得尽快整好亚东路屋。那是我们整个嘉东乡早期的一个算是商业的中心啊。啊，再来就是它的建筑的形式呢，在我们嘉东乡算是唯一一栋两楼式、两层楼的一个传统的建筑。那么再来就是它整个的建筑工法，它是融合了闽客的工法哈。那，啊，我们地方人士大家都一致的认为它，非常具有保存的价值。这样子，中亚灯火不但像是嘉东客家庄头上面文化建筑的代表，还因为一路提升高，该多年来来去去都会经过亚杰的，替嘉东乡亲的空间记忆度都会有益。特别是那个物件吼，都地方都个特色的样呢物啊，阿云的呢东西啊，哦，还有开一个插货店。啊，啊有需要嘅讲啊，望山啦，吼，然后开山旅游呀，哦，有做过安尼经验。亚都乡人生活，生活的中心安尼，生活的中心。啊，人迄天去个过来要过夜，我去市场买菜就提嘢，我去帮阿太奶摆庄稼都提嘢，听到未？我说亚木嘅，一条人见过，太半人见过地方安尼，吼。不过有青岛地理位置的中亚灯火，
屋嘅野生犬替屋主高成高后，本后腿拿去屯云行加款抵押。就算地方人士想要抢救老虎，也卡好多生犬的问题，冇办法来争。目前为止比较棘手的问题就是整个产权的问题还没有解决，那变成后续的整个修复的工作就暂时是有一点拖延到 delay 到这样子。那现在这个产权好像是在华南银行的手里面嘛，那华南银行他以他的角度来讲，他不太可能会去同意你这个事情。那所以现在如果要推文化资产，要去指定古迹或历史建筑，都有它的困难性在。为求来也，地方人士介绍，顺费清清岩冲的中亚等府，看阳过一百页风采屯太医。你看现在就下雨了，其实大家都心惊肉跳的，尤其是这个雨季一来临，真的后续的张阿丁仔会变什么样子，没有人敢预料。是依照我个人古迹修复的经验来讲的话，他大概再撑不过两年，因为他现在屋顶已经损坏，木料也损坏，而且已经坍塌。它的墙壁是属于土砖，外面贴那个斗砖的方式，叫做斗子砌。当屋顶损坏的话，雨水渗入，墙面会软化，会坍掉。所以如果说动作再不快一点的话，大概再经过一两个台风，很可能整个墙面就会坍毁。嗰所地方人士发现木款抢救的行通，希望提几几千中到六百一千，做得买贵三千韩国政府的保留历史建筑，也提升沙溪居民保留老建筑的意识。迄木伊木啊，迄个金木胶东，嗰种马东是变热的，嗰种四千马东是安尼，一个安尼紫石啊绿岩状的安尼，一个充实嘛，嗰种木系的安尼，包括文化，包括什么经验。包括那晚些记忆，系咪？那蛮多事情，然后包括运动员的关系，咁。不过对我来讲，一件冇喺中国冇系咧，可能我会过伤心啊，挨过伤心，唔单止挨过伤心，可能过多年，过咁多，过冇，过唔敢，过习惯，过过唔感恩啊，咁样吼，啊过可惜啊。我们希望，更希望它成为一个开放的一个空间，哈，供我们游客来观赏啊，甚至于吸引这一些我们地方上的人哈，来接近这一些古迹啊，唤起他们早期对这个社区的一些回忆啊，凝聚我们社区的意识。虽然像黑吉东细细野老虎，无像小家老虎太同福养的暗风色，乌沙见证的家东上街做成立的繁荣，也是居民记忆度名气头牌的一个素材。黑个唔出钱的来保存，替家东老祖头度填草为留下遗憾。